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小臭子，哎，哎呀，救命了！这没拉高的肉呢？那肉当门跑了。这有小肉肉上面咋没辣酱呢？有来厨房呢，去拿去。啊，肯定把肉藏起来。滚！哎，老弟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咱们吃饭了，吃饱了，咋了？还终于找着我的扣肉啊！肉呢？哎呦我的妈！肉。